为了寻找德军秘密军事基地，这艘美军潜艇已经在这片海域找寻数日，但始终不见德军踪迹。副艇长都已经快坚持不住，就在他叹气时，声呐突然探测到有船只的声音。副艇长立刻通过潜望镜查看情况，原来又是一艘德军的改装货船。于是立马让鱼雷舱做好准备，准备直接将其击沉。一旁的艇长听到后，快速赶到指挥舱取消了攻击命令。 副艇长表示很不理解，以为艇长特意针对他。不过艇长很快说明了他的意思，是想通过货船带路把他们带到基地。听到这话的副艇长这才满意的离开。很快，他们跟着货船来到了德军基地外的反潜网，在拖网船与货船通过信号灯取得联系后，拖网船很快打开了反潜网。就这样，潜艇跟在货船的后面顺利通过反潜网，来到了德军秘密军事基地。经过艇长的再次确认，这里正是他们要找的地方。随后下令让潜艇先下潜到海底，避免敌人发现。 而此时，港口内的德军依然和往常一样，并不知道敌人已经深入内部。此时的艇长准备在不呼叫支援的情况下，直接将基地重要设施炸毁，接着给艇员们安排了各自的摧毁目标。在艇员们一切准备就绪后，潜艇开始浮出水面。随后，艇员们将气垫船准备好，大火趁着夜色偷摸的登陆上了基地。然后，两人一小组开始寻找各自的目标。副艇长支队很快就找到了一个，不过前方有德军人员巡逻，他们一边准备炸弹，边计算巡逻人交换的时间。 经过计算，发现他们会每隔50秒相遇一次，于是副艇长趁着这50秒的时间冲进了牛棚，来不及耽搁，立即安装好定时炸弹。装好后，正当他准备离开时，刚好巡逻的德军经过，吓得副艇长立刻退了回去。但此时炸弹倒计时已经开始了，如果不快速离开此地，副艇长可能直接命送于此。于是他掏出手枪，准备直接硬冲出去。就在巡逻兵刚过去没几秒，副艇长就直接冲了出来。不过还是被巡逻兵发现。就当巡逻兵准备开枪时，被对面掩护的艇员直接一梭子弹送去西北。 同时，枪声也引起了正在楼内德军的注意。就在他们打开灯没几秒，这时定时炸弹爆炸，燃油很快就散落到了大楼处，导致多数没来得及跑出去的德军直接被烧死。而这时，几处已经被装好炸弹的目标也开始相继爆炸。见到爆炸的艇长，则快速向基地内的船只发起攻击。 此时，基地内到处都已经是熊熊大火，而正在快速离开的艇员们却遭到德军的阻击。面对敌人的机枪扫射毫无还手之力，经过大家讨论，决定分开撤退。副艇长负责掩护，短暂的交火后，他们很快摆脱了敌人的阻击。潜艇也开始浮出水面迎接他们。而此时，海面上已经一片乌暗，副艇长这组只能下潜到水下游到潜艇上，等其他艇员们陆续登上潜艇后，他们开始进入艇内。就在这时，一发炮弹刚好击中潜望镜，这下让他们无法顺利的通过反潜网，于是艇长决定自己留在潜艇外面。 充当潜艇的眼睛，与副艇长测试完通讯后，潜艇开始快速下潜。接着，艇长开始汇报拖网船的方位和深度。当鱼雷准备好后，艇长一声令下，一枚鱼雷快速射出，正中拖网船，同时反潜网也撕开了一个大大的口子。随后，根据艇长的指示，潜艇开始快速通过反潜网，达到反潜网外部后，艇长以为他们安全了，于是潜艇开始上浮，让艇长下入潜艇内。可就在潜艇刚好露出指挥塔时，早已等待多时的德军直接发射了一枚炮弹。 炸的艇内左摇右晃，随后在当他们联系艇长时，艇长已经倒地不起了。知道出事了的副艇长立刻打开了潜艇舱门，将艇长救了下来。经过多次抢救，艇长最终醒了过来，同时他们也顺利驶出了港口。回到基地没多久，美军就出动了包括航母在内的多艘船只，对德军军事基地开始疯狂轰炸。